出大事了，盛装竟然出了兑换码，你们知道吗 ？Oh my god！ 哇哦！直接点进去了之后呢，它需要我们输入兑换码还有验证码，输入正确的兑换码呢，就可以领取到相对应的东西。那么兑换码究竟是什么呢？听此姐 EC 说。Hello， 大家好，我是此姐凯姆斯奥的疑惑。本期的视频重点呢，会规划成两点。第一点呢，就是我们的 POB 值的活动中心可以看见的盛装的兑换码。第二点的话呢，就是会有盛装的福利下。如果荧幕前的你们对这两点的话都特别感兴趣的话，那么就点赞关注。我们接着往下说，这究竟是怎么一回事？听此姐 EC 说。Hello， 大家好，我是此姐凯姆斯奥的疑惑。首先呢，我先来揭秘粉丝在 IG 上给我发的投稿 ，POB 值盛装兑换码，什么你们想揭秘的也可以发在自己的 IG 上。首先呢，我们先打开游戏，然后呢我们去到活动，打开兑换中心，然后我们直接前往。在这个画面呢，就只需要输入两个东西，第一个兑换码，第二个验证码。兑换码的话，自己这里会提供给你们，验证码的话你们就按照旁边的那个图片直接输入。第一个验证码呢在这里，大家可以截个图或者把视频暂停，然后并且去兑换。这里呢，我们只要确认两条东西都没有打错的话，直接按兑换就可以兑换成功了。哇，好帅呀！好的，接下来节省时间，我呢直接在这里呢发那个兑换码，大家呢就可以截个图或者把视频暂停，并且呢就可以看到兑换码啦。一共呢是有五个兑换码，大家呢也可以仔细的看，一个一个字打就不会打错，而且每一个呢都是真实有效的。这个的话呢可以不用打，因为这个呢就是刚才显示的第一个。这个的话我记得我领取不到，因为啊他说已经显示上线了，不过大家也可以试一下。温馨提示，所有的兑换码呢都是可以兑换成功的，但凡你们兑换不到的话就只有四种原因。第一，你们兑换码打错了。第二的话就是你们已经兑换过了那个兑换码。第三的话，你们的 POB 值不是最新的版本。温馨提示，你们可以用评论区的连接直接去更新最新版本。第四的话就是兑换码已经达到上限了，不能再让人兑换了。所以如果为了解决这个原因没有第一个时间拿到兑换码的话，大家记得点开此姐的小铃铛，第一个时间就可以收到通知，因为我会第一个时间发布视频。如果拿到兑换码的话，啊真香，哎呀，啊真香，哎呀，啊真香，哎。兑换成功之后呢，我们直接去到我们的邮箱，并且按领取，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领到。我这里只领到了七龙珠活动的币，只是说还是有一点小失望。不过呀，当然如果有什么更新的兑换码的话，我也会第一个时间发布。视频过一半了，现在呢，此姐要说如何免费领取盛装皮肤。对，没有听错，盛装皮肤。在这里的话呢，此姐打算办一场福利赛，也就是送出我们的盛装。活动方式跟之前也是差不多，也就是呢我们会打凡间赛，前20个人的话呢就能顺利参加到我们的第二局，也就是我们的旺模式。玩的地图呢肯定是此姐喜欢的颜色，粉色的，编码的话是324182，大家的话也可以去试炼一下，也就是这个地图。那20个人的话呢，我就会创立凡间，他们呢就能来到这个房间里直接待着，然后去玩。我会坐在观战席，跑得最快的该粉丝呢就会拿下盛装。Nice。整个地图呢是不难打，而且又特别好看，粉粉的，就是我最喜欢的颜色。大家呢有空的话可以去试炼一下，搞不好呀，你们呢真的挤到的前20的话，就可以闯入这个关。证明不要看了这部视频，直接呢去到我直播间，然后一直跟我要盛装呀，要手册呀，要抽皮呀。那一些粉丝呢直接取消资格。当然，如果太多这样的粉丝呢，我一开播就跟我要东西的话，那样的话我就直接取消这个活动。所以大家能的话来到直播间互相监督。毕竟啊，求姐经费有限，加上没有人赞助我，都是我自己慢慢攒了之后再给。我们办的福利赛，所以不要得寸进尺。当然现在公布这个活动呢是什么时候举行，然后谁能参加，以及类似的规则。活动时间，这个活动时间呢目前我还没有下定论，因为啊最近我有点忙，所以啊大家可以尽量的去关注一下我其他的视频或者其他的直播，搞不好呢没有通知直接开启。不过我能确定的一点就是在这个盛装活动结束之前我应该是会举办的。到了第二点，第二点的话谁可以参加这个活动，这个活动呢会优先先给会员去占位置，然后之后呢再给求姐的真爱粉呢去占那个位置，剩下有的位置呢就给路人，这样才不会辜负了真爱粉对求姐的支持。要不然呀都给那一些只想要白嫖求姐的人拿下奖励，那样对我们的真爱粉就很不公平。Nice。地点
点的话，在哪里举行？也就是直播间 YouTube 的直播间。苏姐平时呢，每一天八点半晚上都会有直播。那么话我就发这里了，在盛装下架之前呢，我呢就会拍我们的这个福利活动，大家可以尽量留守一下视频，因为有可能视频我不会发标题或者是封面，我会发视频的后端，偷偷的告诉真爱粉，或者是苏姐哪一场直播心情好，就突然贸然的开启，所以啊，大家不妨留守一波。好了，本期视频就到这，我们下期见，拜拜。关注球姐，带你了解事情背后真正的真相。